你们大呼。我看到所有朋友把你们的手机都拿出来，手机拿出来，把你们的那个光全部打开，让我们看看现场有多少人，好不好？上面、下面所有朋友们，手机全部动起来！好，所有朋友们，中间的朋友们 ，Here we go。真正的是我没想过会有这一天，没法爱心入眠，对着别人频频抱怨和想念就危险，连呼吸都比埋怨。我到底做错什么，还是问你出事？我不是故意，声音那么明显，难道让呼吸频率音量分贝高了一点？Oh baby sorry， 让我去隔壁房间，还给你一个完美无限连接私人空间。首先只要有你陪着身边，夜就不怕黑。Oh baby baby that's okay， 喜欢你围着你慢慢入睡，在你的身边。Hello， 能在你身边打呼，是我最大的幸福。说是闹人的闹人，还是扰人的人闹？我在这个岛里睡觉，你说真爱不会计较，爱这种习惯真的很奇妙。你叫我安心，只要有我在你身边，就算呼噜呼噜、叽叽咕咕，象征一种爱的交互。我是有点内疚，这个生活甚至也是没救。那天花板不知定了多久，不想破坏你夜里美丽的梦。只想你抱着我，只想你陪着我。Oh man， 那不是我，我的声音好像着了魔。That's right， 身边打呼，起床后打个招呼。Hello， 能在你身边打呼，是我最大的幸福。在你的身边打呼，起床后打个招呼。还有所有的荧光棒、手机、双手，全部借给我。3、2、1，全部动起来啊 ！1、2、1、2、3，动起来！打招呼，起床后打招呼 ，Hello， 起床后打个招呼 ，Hello， 能在你身边打呼，是我最大的幸福。能为你们唱歌是我最大的幸福，感谢你们。再一次，谢谢你们。今天有最后一个问题要问你们所有的朋友们：你们今天开不开心？你们今天快不快乐？要不要崇拜快乐？要不要快乐崇拜？